恭请。佛说罪福报应经，恭请。佛说罪福报应经，恭请。佛说罪福报应经。水相赞，先天真水，净洗灵台，杨枝一滴洒尘埃，涤秽消灾，香焚宝鼎，气达先天，微光选鹤皆祥烟，降见此心前，释迦如来，牟尼世尊宝告，至心归命礼，东华教主，西域圣师，弃皇宫之富贵，爱雪岭之清高，炼成摩尼珠，光照大千世界，尊居兜率地，得披亿万生灵，大法东披，无不精修波罗蜜，梵呗西来，贤之皈依无上道，登传万世，佛日常辉，法纪千秋，黄土巩固，三界大师，四生慈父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释迦牟尼古佛，慈悲广化天尊。佛说罪福报应经，本卷文如是。一时，佛在家为罗卫国，世事经舍，与1250比丘聚。九月本斋，一时毕竟，从神事出，往至舍卫国，指数给孤独园。二国之间有一大树，名尼居类，高20里，枝部方圆，覆60里，其树上子数千万壶，十枝相干，其味如蜜，干果熟落，人民食之，重病皆除，眼目精明。佛坐树下，时诸比丘取果食之。佛告阿难，无关天地万物，各有溯源。阿难即前为佛作礼，长跪白佛，何等溯源，此诸弟子愿欲闻之，为具演说，开化未闻。佛告阿难，善哉善哉，若愿闻者一心听之。佛言，福人作福，譬如此树，本种一合，稍稍见大，所益无限，为人豪贵，国王长者，从李氏三宝中来，为人大富，财物无限，从布施中来，为人长寿，无有疾病，身体强壮，从持戒中来，为人端正，颜色洁白，辉容第一，手体柔软，口气香洁，人见姿容，无不欢喜，视之无厌，从忍入中来，为人精修，无有懈怠，乐为福德，从精进中来，为人安详，言行审谛，从禅定中来，为人才明达解身法，讲唱妙义，开悟愚蒙，人闻其言，莫不资受，宣用为真，从智慧中来，为人音声清澈，从歌咏三宝中来，为人洁净，无有疾病，从慈心中来，以其前生不行障垂故，为人舒长，恭敬人故，为人短小，轻慢人故，为人丑陋，喜嗔恚故，生无所知，不学问故，为人专愚，不教人故，为人阴哑，谤毁人故，为人聋盲，不识经法，不听经故，为人奴婢，负债不偿故，为人卑贱，不理三尊故，为人丑黑，遮佛前光明故，生在裸国，青衣唐徒，佛经舍故，生马蹄人国，着机涅佛前故，生穿胸人国，
布施作福，毁习心故，生张禄迷尘中，喜经不人故，生堕龙中，喜调戏故，身生恶疮，智户难拆，喜鞭绑众生故，人见欢喜，前生见人欢悦故，人见不欢喜，前生见人不欢悦故，喜遭县官，必系牢狱，横泄其身，前生为人，龙系众生，不从义故，为人稳缺，前生钓鱼，鱼绝口故，闻好言善语，心不乐闻，鱼中闹语乱，人听受经法者，后为单耳狗，闻说法语，心不参采，后生长耳，驴马之中，千贪毒食，堕恶鬼中，出生为人，贫穷饥饿，衣不蔽行，好者自淡，恶者与人，后堕猪豚枪梁中，劫夺人物，后堕羊中，人生剥皮，喜杀生者，后生水上浮游虫，朝生暮死，喜偷盗人财物者，后生牛马奴婢中，长期宿债，喜淫他人妇女者，死入地狱，男抱铜柱，女卧铁床，出生为人，堕鸡鸭中，喜作妄语，传人恶者，入地狱中，羊铜灌口，拔出其舌，以牛犁之，出生堕恶生鸟，修流渠狱中，人闻其名，无不惊怖，皆言变怪，咒令其死，喜饮酒醉，犯三十六师，后堕废屎泥犁中，出生堕星星中，后为人愚痴，玩无所知，夫妇不相和顺者，数共斗争，更相趋浅，后生割鸠鸟中，贪人利者，后生相中，为州郡令，常素食于官者，无罪或私亲人民，鞭打垂杖，逼强输送，告诉无从，横泄细路，不得宽纵，后堕地狱，神受万痛，数千亿岁，从罪中出，堕水牛中，贯穿鼻口，万船千车，大仗打扑，长期宿醉，为人不才敬者，从猪中来，千贪不恕饥者，从狗中来，横利自用者，从羊中来，为人不安地，不能忍事者，从猕猴中来，人身腥臭者，从鱼鳖中来，为人凶恶，含毒心者，从蝮蛇中来，为人好美食，杀害众生，无有慈心者，从豺狼狸鹰中来，生世短命，胞胎伤堕不全，生世未己，而早命中，堕在三途，数千万劫，无得净食，甚之，甚之。佛言，凡作功德，皆应身为，烧香，服食即已转经，不得请人而不称愿，如欠人食，岂得自保？不复饥也。烧香洁净，逮萨云若摄一切想，燃灯聪明，得三达智，无所挂碍。烧香斋食，读经达谶，以为常法，不施得福，诸天福降，万恶皆却，众邪敢当，懈怠之人，安隐邪偶，无精进心，一招疾病，有不吉利，便欲烧香，方云作福，诸天未降，众魔故前，是共扰处，作诸变怪，以使之故，常当精进，罪福随人。
如影随形，植种福田，如泥聚类树。本种之时，为种积禾。阿难常跪插手，答佛言：种一枚禾，稍稍见大，收子无限。佛言：阿难，失亦得万倍，言不虚也。佛时颂曰：贤者好布施，天人自福降，失亦得万倍，安乐寿命长。今日施善人，其福不可量，皆当得佛道，度脱于十方。佛与阿难：世人无知生死，肉眼不知罪福，无以道眼，睹无数劫来，至于今日，罪福报应，犹如掌中，官宝流利，纳外明澈，无狐疑也。阿难即前整衣服，作礼而白佛言：演说此法，当何名之？佛告阿难：此经名为五道轮转，罪福报应。若有善男子、善女人，奉送宣传，功德无量，当见贤劫千佛，奉事供养，不堕三途八难之处，得无事定。佛说经已，五百比丘漏尽一解，诸天龙神十会树下，清信十万二千人，清信女六千人，西旅道济皆前为佛作礼而去。佛说罪福报应经中。